要截图，截图来。欸，我要猜什么啦？要猜什么才不要那么简单啊？我都觉得我出题出的太简单了。出题太简单了嘞，安尼要怎？看来要想点新招了。嘿，忠实的粉丝都知道我们在想什么。嘿，哦，真伤脑筋。哇，那大家提供一下啦，我们到底要出哪方面的题目呢？哦，比较有一点难度，好不好？不要让你太容易猜到的，好不好？还有没有朋友还没有结账完的？还没有结账完的，要跟我讲一下哦。我们现在在等你结账。好，我们要下直播的时候呢，就是要让你的结账要完成，同步完成嘛，哈。那因为我们等一下晚大概九点了，我们的后台的我们的小帮手人员也要下班了，所以如果说你超过太晚的话呢，我们是没有人员能够帮你处理那个改价的部分哦。所以记得是在我们直播的时间赶快去结账掉，好不好？画什么嘞？要画个意境，可能是一个动物它在干嘛？对。我来猜这个，画蛇添足。你是不是讲答案出来了？不是成语，是我们可能画一只狗，它在闻东西，然后猜这个在干嘛。可能是他肚子饿了之类的，或者是画一只宠物。哇，好难哦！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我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让我们有一些灵光乍现啊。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新闻事件的话，还是什么什么。还是吃的，然后吃的呢，它都有。啊，看着看着我肚子饿，看着吃了我肚子饿。看这么多好吃的东西，整个肚子枵。好，这样我们来摇一项东西哦。四个字，这个我也有点难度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。四个字，啊是一种食的物件，吼，来，互你，啊头前两个字吼，是一个，一个国家，以在物件，以在物件，啊后壁两个字，吼，两个字就是迄个物件，迄个食的物件，吼，头前两个字是。一个国家，以前的古时代嘛，叫什么？古早时代的一个名，迄个国家古早时代的名。啊，后壁两个字是食的物件，吼，啊，食了会当互身体足好，嘿，一个互身体足用的，吼。一种物件，安尼知影是啥物无？有人会当叫无？叫会着无？四个字，吼，安尼叫会着无？食的哦，吼，互身体作用的，会当补的，补身体。安尼佫叫袂着吗？安尼敢叫袂着吗？哦，现在还有朋友进入我们直播间哈，我们现在在猜谜哦，我们在猜题目哦哈，进入直播间的朋友哈，
好，我再讲一次，我再讲一遍哦，哈，四个字，四个字，哈，啊，一种食的物件，头前两个字呢，就是古早时代一个国家伊古早时代的名，哦，后壁两个字，哦，是一种食起来身体会好，嘿，会当补身体的物件，哦，安尼四个字，又会出来无？金门高粱，金门它金门不是一个国家，金门不是一个国家，一个国家伊古时代的名，古早时代的名。安尼又袂出来了吼，安尼即题较难咯吼。吼，安尼我知影，后摆咱来出这种题目吼，需要提示。我已经提示咯，我已经提示咯。前面两个字，啊，前面两个字是一个古早的，那个国家古早的名字。啊，要公布答案无？哎，又袂出来喏，又袂出来，爱公布答案无？什么？冰岛雪梨？不是，不是。安尼我搁讲，讲较济，吼，后壁伊两个字，吼，是有脚有手，有脚有手，有脚有手的物件，安尼知哦？迄个物件看起来哪像一个有脚有手的人？哦，啊，我讲袂，安尼搁又袂出来？我已经讲到了，我已经讲到了。哦，我来公布答案好不好？那杰克，你想不到那个成语，我公布一个答案好了。好，今天我哈，我就公布答案啊，来各位朋友们，它叫做来白板来。果然，终于考到你们了，终于考到你们了。来，答案就是高丽人参，高丽人参，考，终于考到你们了。我的目的就是要考到你们，终于答考到你们了。朝鲜人参，哎，朝鲜跟那个朝鲜丽参，对，其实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，哈。现在嘛爱算给你票呢，嘿 ，QWER， 嘿，对，这爱给你算票哦，哎，这做太有，这个答案很难，这个题目很难，太难了。我算你答对好不好？我算你答对，来，我转盘子让你抽哦，好不好？来转，你想到的更高档的答案呢？来转盘来，也是让你转哦，来摸彩，来看你的手气如何。这个就凑一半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 Q W E R， 今天能够抽到什么呢？哦，这是什么色？白色。白色的物件。私密处。我看，白色是这个私密处面膜，来给 Q。WER 截图私密处面膜，今天送给你，这是价值200多元的私密处面膜，请截图，截好之后请刷一，好，告诉我你截图截好了，然后发到我们后面的聊聊给小帮手，就代表说你今天有抽到这个啊 QWER 的，连同你的账号。好 ，OK， 恭喜你哦，你真的很不简单哎，你答案居然可以答到那么的。太专业了，叫朝鲜丽参，哦，代表你真的是有在吃人参，哦，呵呵，很补很养生，对不对？
好 ，OK OK， 好。那今天呢，要提醒一下我，接下来我准备要下播了，我要下播了，所以各位朋友们在购物车里面的东西有直播优惠价的话，赶快要做结标了哈，结账了哈。那结账好了哈，也回来跟我讲一下好不好？哈，结好了呢，我们就要下标了，下班了，我们要下班了，要直播要结束了。啊，在我们的卖场呢，就是199199就帮你发货哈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呢也告一个段落哈。那记得呢，我们每周二晚上6:30呢，MPT 巴黎小姐的直播间呢会在这里开启。我是巴黎姐姐，每周二晚上6:30，会在这里跟各位见面。那下次呢，我们一样会有转盘的有奖征答，非常好玩哦，还有后面的现金也是会抽出来的，现金也是会抽出来的。在直播当中有下单的朋友们，记得要来参加我们的现金抽奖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还有其他的问题，如果不清楚的话呢，都可以私信我，聊聊我们的小帮手，都有专人回答你。每周二晚上6:30，如果说你们在使用产品上面呢，还有想了解更多的，都可以在这个时间上来跟姐姐聊聊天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此结束了，下次见喽，下礼拜二晚上见哈。好，大家晚安，拜拜，拜拜。